我了，我要玩一题，我要玩一题。是呀、啊。哎呦，对你啊，我赢了。提前庆祝。我运气真好，碰到他。我跟他拼了，拼了！哦，来哦，加油！目前6-3呐、啊，那还是输啊，两队都答对，也不六比。两个连半队都在比，准备。比什么？啊啊，这个好啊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讲话好多了啊，可以，这好。那准备。这很多，这请抢答。哎，是什么？芹菜。你没有拍。但是你没有讲，你拍的没？你没有讲啊！我讲青椒，你没有讲啊？没有，你没有拍啊！你哎，你要不要玩啊？你时间已经过了。没有过，现在时间那是我的。你没有，你赖。芹菜是，他刚才明明就是没有拍，有没有？对不对？你看，我不用拍，因为我看着你叫芹菜。可以，我讲他就傻住了。没有，我现在讲的跟他不一样，对不对？我讲青椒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再来一题，再来一题。他们压轴，压轴很烂。哎，什么很烂？要记得拍啊！输不起，真的是他们输不起。我输不起，你就输得起。你直播啊？你什么了不起？好了啦，还不是你们排那么名气的？啊，对不对？很心静气嘛。还不都跟气的？你觉得你敢都你一个人玩啊？接广告。没有了。不了。我没有破，我是，还有弟弟，哎，还有弟弟，哎，要够意思，要有 guts， 说走就要走，走开啊！还有一题来，哎呀，你们决胜负日，来小伙子，要 PK， 要拍啊，会，那个真的好笑，好，准备，这个好，哇，好，这个也好，嗯，请抢答。快点！快呀！什么？龙须菜！哇！怎么样？你了不起啊？就你懂啊？我们都没念书，你给我看清楚！哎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！因为你没念书的事情，大家都知道。骂人类！你不要这样！骂人！骂人！念什么书？骂人累不累？干，我也买菜，骂人好累。我真不明白，这个是哪来的力气要这样骂人？太无聊了。我那天是5分钟啊！哦，真的，外面才播1分多。哟，好可惜哦。有点好奇怪，为什么？我第一个想到蔬菜。对啊，哦，对，还在想蔬菜。我已经想到上一个。哎，真的对上了。怎么又是你？对上了。那么巧，我跟你讲，这你看，四季对决，你看，拜托你不要骂我。把我骂过来。准备，他俩好笑，好紧张哦。啊，可以可以可以，请抢答。洛梨汁，我先按的。你什么要你先按？我根本想洛梨汁，你先按的。明明在我这拍，有了。不是，我们先拍吧，我们先拍。你们同时拍，他先讲。海哥先拍，你没有讲答案，他还没答案呢。有答案。说没有了，说，因为他一拍就讲答案了。嗯，对啊，你说，你说，你拍嘛，你听我讲，你说嘛，拍了没讲答案，你才可以拍。你说嘛，洛神花茶。哦，因为我讲了洛梨汁，你才想到洛。没有，还有别的，还有别的怎么样？莲藕茶，莲藕茶，他讲莲藕茶的对。你要再讲一个，再讲一个，再来一次。我不要，我赢了，干嘛再来一次？拉茶，拉茶，拉拉茶算了，拉茶算了，就是拉茶。下去的西安红茶，哎呦，又是你，很棒哎，西安红茶 ，I got you， 都在后面，我不想理他，没有，没有，得分，小米酒啊，小米酒，可以喝的东西太多了。这也是抢快的吧？对，这抢快的哦，这个厉害。请抢答。你等他，你等他，还点没有？你看看到没有？你别抢，讲青苹果汁。这个没有了，有啦，有这个啦。为什么一定要青苹果汁？有啦，青苹果这个没有啦，这个没有。你在想怎么没有？青木瓜四物银，哎呦，可以。青苹果汁，你不是讲汽水就好？哦，对，青苹果牛奶它是。
是一个口味，但它不是那个。你就讲汽水嘛，我就讲它不行嘛，它真的很糟啊。你是多好啊？你是欠人家骂是不是啊？七喜啊！哎呦，你很奇怪了，你来了，我跟他玩一个来。老师你在那边，这边有这边有。来 PK PK， 这边有一个 PK 一个，这边有一个三题，好来三题，好来来，我这边。来，他们两个会站20秒。他们俩好好笑。哦，这题超难的。这个会站20秒，这真精彩，这真精彩。这有什么？准备，请抢答。好，20秒开始数。快点，快点。快哦，快哦，快点。他们很厉害，两个人，搞了20秒。哇，这个真的。哟，快点。啊，没了。不能被抢了。很简单，分数。继续看谁快，没有没有关系，我们继续看看，继续看谁快。对对对，啊，很简单，哥，也太久了吧。对的，不能给他们提示，不能给他们提示。不要停，不能给他们提示。想不到吗？不能提示他们，看他们要几秒。哎，年纪大这样会这样。3、2，没有一些继续。再二十秒。你们准备十分钟。没想到呗，想了20秒。什么？菜头汤。吃啊！吃啊！吃啊！菜是吃。那就菜头汤嘛。说说。菜头汤啊。说茶。菜头汤哎，菜头汤是有什么关系啊？菜头汤。他本来想要展现的，我输到一个字，茶。自己找茶。他想到菜头汤那个骄傲的表情啊，终于还是赢你了。菜头汤。想不出那个字哪里不对。太难了，菜花汤，我快想一想，菜花汤，你想没有？哎，菜头有，菜头的，14-10，恭喜来的获胜。